跳到一个漂亮女生的 IG， 超漂亮，混血儿，大众。我考虑一下。混哪里了？中泰吗？谁？刚刚那个中泰，很漂亮。她看起来很像韩国女生，但她是中泰混血，然后不会讲中文。傻姑啦要看是不是？来，傻姑啦，你要看是不是？他笑起来，你就大张一点。我把它放大。下一张，别张。这张超韩的，超好很像什么女团，很像什么女团女生呢？瘦了。看大众， Sinners， 她是比我矮，他怎么会有2张啊？一个是本藏啊，一个是那个啊？很韩。你现在去小港机场，他是那个麻店的店员。旁边也在卖麻的那个，甜点。饮料、咖啡。有咖啡哦。大麻咖啡是怎样？大麻咖啡是怎样？那个，这完全是很冲突的2个东西。那到底是要提神还是？让你醒着，但是又要让你嗨。让你醒着，但是又要让我嗨。刚刚那间老板还蛮不错的。对。机车可以3贴哦。台湾可以，这边应该就可以。台湾法律不行。法律不行啊？我说他们 Grab 3贴啊。那我也想退了。是不是嘛？我就说直接回饭店啊。那我们怎么那么慢呢？我以为过很久了。但你是不是有抽啊？我觉得你有抽什么意思？你觉得时间过很慢？不是，我跟你说，我们刚到现在，因为我们一直卡在车阵中，所以我觉得很久。你如果叫 Grab 更久。我们感觉出来很久，但是也才3个小时。对啊，还是我没有抽。这里的特斯拉，这颜色好看。橄榄绿。对，第一次看，终于看到特斯拉。还是我们的冷气真的有放那个？有可能。还是我们今天放一下？我看明天谁会起床。我变麻麻嗓。靠北。不要再吃